超用心，而且你有看到那个复古风的那个画冰机有没有？对啊，我在初赛看的时候还没这么逼真啊。还是你是去那个大圆摆大时代的要抢过来的？没有啊，那么大怎么可能？你知道大圆摆楼下 B1 那边有没有？哎，不错哦，这个阿公也会跳 hip hop。哇，这是什么风啊？他原本是很驼背的感觉，有没有？来，再看，再看。来来来。旗袍是自己的还是妈妈的？妈妈的，妈妈的，他们用心到鞋子都有符合到他们那个年代的那种花色。他这种有古着，然后又会有点那种，你知道，就那种碎花的感觉。对啊，又不错，是个潮流感哦。那这边呢？这边呢？这边呢？对，很美，对不对？有回到爸爸妈妈那种年代的感觉。有粉丝哎，很美。刚刚你打他那一巴掌，心情怎么样？痛，是说剧中的相爱不能在一起，还是心很痛？妈妈有什么话想说的？不想让他那么早，那么早什么？他早离开我，哦，干了。哦，这个妈妈可能讲话平常都很大声，那边轰一嘿叫，然后就哦烧心啊。是，哇，这啊这人家说你打他这一边啊，这一边呢？要不要平均一下？这边哦，假公济私，你知道自肥的概念。而且你知道像这种剧情，创意舞剧有没有？大意的创意舞剧很容易就谱出一些暧昧的感觉，是不是？而且你们走这种有没有？有没有？老实讲，这个透过这个练习这几个月来，有没有感觉？哎，谁跟谁好像有点走得比较近哦。你比较没有关系，你刚刚直接担心我的女儿。你比较担心你的女儿是不是？做她女儿心情怎么样？有这种妈妈很好。这个逗点会不会太长了？还 OK 吧？这个刚刚那个巴掌戏你们对多久？我们其实在打的时候都是靠的真打，爱的感觉。Feelings of love， 怎么样？来，让我们重现一下，用爱的感觉打。爱的感觉有没有需要声音是吗？是不是？来来来来来，三二一 ，Action！ 哦，哇，他自己打自己手了。刚刚走。是 ，OK， 所以默契还可以吗？还不错。你这个阿公感觉有话要说，你对你从年轻有一组人是演你年轻版的你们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后面是感觉你们好像经历了交往，然后结婚，然后再走出来，那被反对，然后这样子还是坚持不放弃，历久弥新的爱情，对啊，有种那个大帽黑瓜的广告，有没有？老威啊，老威啊，对，我被告吗？还好吧，还好吧。好，你笑得你穿呢？对啊，笑紧张啊！是要吃一点银杏还是什么？是，还好吧，还好。还在演。哎，而且我觉得你们最厉害的地方还有一点，除了刚才他们的戏剧的编剧，对，从跨越了时光倒流，然后到两个年轻的交往，然后到最后白头偕老嘛。对。老了还可以手牵手一起走出来，多感人啊！都笑了，都遇到骂脏话，没有感人，多感人啊！对，而且你知道吗？刚才大家都有没有发现，每一个人几乎都会写台艺大生日快乐，对。但是呢，他们家的写法是用篆体写的，对我们古代的那种的方式写出来的。对，是用篆体写。来问一下这个哦，妈妈很有喜，来往前站一步，请出列。请问一下，后面那个字体帮我们解说一下，也是写台艺大生日快乐，是大篆还是小篆？哦，哎呦，特殊的篆 ，OK， 谁写？你真的是书画系的吗？你真的是书画系的吗 ？Yes，OK，、okay， 谁写？你们一起写，我们写。
一起写的，哇，同心协力的，哇，不错，好不好？不错，这个四位好朋友，好不好？掌声谢谢。刚才看到又有 old school 的，从复古然后到现在，好大爆成的感觉，只缺隋唐跟诸葛亮就可以演了。对对啊，真的，是不是？那接下来今年台大60周年，一定要来一些比较 special 的感觉。对 ，special。音乐系每年都有很有亮点。真的，有没有？这是又不一样的，不一样的。今年呢，音乐系要带来从星座的角度来切入，真的是非常精彩。是不是？一起来欢迎一下我们音乐系12星座闪耀台艺，欢迎。